大家好，我是262，今天带大家观摩一部脑洞突破天际的印度机器人电影《宝莱坞机器人之恋》。机器人被创造，机器人感情觉醒，机器人黑化，这些都是科幻伦理片的常规套路。但这部电影中，机器人黑化后的战斗力以及战斗方式却惊艳无比，追车、飞车、跳车，这些都是小儿科。面对围攻警察们的枪林弹雨，机器人主角万磁王能力觉醒，一个乾坤大挪移，以彼之道，还之彼身。古之圣贤曾说过，一夫之勇只能算个好兵，为将之道要统帅千军万马。我们的机器人主角也深谙此道，所以搞出了一堆复制体，然后就合体了。在被敌人团团包围时，球形是最好的防御外形，它无前无后，无左无右，四面八方都可以进行火力输出，加上无敌风火轮的旋转，你还打个球啊！只见它中心开花，乱滚，将围观敌人打得落花流水。面对更多敌人、更重武器的围攻，机器人们毫不示弱，闪转腾挪，收放自如。秒秒中，从球变成擀面杖，又变成地毯、人墙、旋转门。面对敌人的空中火力打击，更是可以组成尖塔、叠罗汉防空。以上这些还都是简单的几何体变化，接下来还有更绝的，机器人们直接组成一条巨大的眼镜蛇，还会吐息，还会吞人吞车，还能消化。面对天上嚣张的直升机，机器人大蛇直接盘塔而上，一口咬定。好在机器人的创造者此时使用了黑客技术，让组成大蛇的机器人们失控，瓦解了他们的一波攻势。面对对自己不利的战况，机器人们依然组成了钻头，然后将地板钻穿，逃之夭夭。然后不要以为他们就这样完了，大地震裂开来，一个巨人拔地而起，大黄蜂。面对自己的创造者，黑化的机器人竖起了。正所谓擒贼先擒王，不搞定创造者，机器人的能力总会被克制。机器巨人于是乎追车而去，一路狂奔。在如此巨人面前，军方的卡车如同貔貅一般被踢飞，直升机如同排球一般被扣杀。最终，创造者用电脑病毒药剂搞定了机器巨人。神他妈电脑病毒还要用针管，但这个已经不重要了，这本来就是一个神一般的脑洞片，大家看个乐呵就行。那本年度咱节目的更新也到此为止，之后军武总部要迁往新址，咱也要忙活搬家了。最后祝大家